行啊，你小子，手艺越来越好了啊！好吗？怎么了？卡着了，卡刺儿了。小心点儿，跟个孩子似的。张嘴啊！手机，没事儿。手电。靠近点。哎。啊！干啥呀？这是？别跟我说话，我这个气啊！我试试。谁愿意跟你说话？哎呦！还挺舒服。算您识货，我这气儿也消了。气儿消了，我也不跟你说话呀。我跟您说啊，这枕头今天我买了37个，我是跑了3家养老院，2家幼儿园，我是幼儿园啊，现在小朋友也按摩呀？您咋想？那接小朋友的不都是一翁一翁的老头老太太吗？买他们呀！我光幼儿园就买了23个。行，孙子，行。从古至今，你是第一人，上幼儿园里边卖老年产品，行。我就说嘛，我注定是一个金牌销售，就跟您注定是一个金牌大厨一样。就是这天儿太热了，戴一头套还得逗小孩儿。哎呀，我这个头啊腰，哎呀，我这个脖子腰啊，哎。来来，我不用，躺着躺着躺着。哎呀，咱说好了啊，等我赚够钱，您就别干了。再说吧啊。我今天发现了，只要我努力，没有我赚不到的钱。您怎么样？我还成吧，天天就是做我这拿手菜，臭鳜鱼，手艺也没变，味儿也没变，最少一天得做个15、16个吧，多了呢27、8个，还都是回头客。嗨，网上啊就经常给我
不用不用，你歇着吧。啊，没事，不用，您歇着吧，您歇着吧。不用不用，顾爷您歇着。臭鳜鱼外卖，胜利路35号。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臭鳜鱼外卖，赶紧！就瞧您了，快点！来，你起来，你起来，来，师傅快！欢迎光临，这边走。说这也是我的拿手菜，来尝尝。不料理，没赚到钱，回家什么？这也是我的拿手菜，尝尝。谢谢郭爷，吃，快吃啊！师傅，你要不然也吃点啊，吃了。还没吃呢吧？我给你带的菜。等您回来，我都饿死了。再吃一顿吧。刚吃完。要不搁冰箱里边，这明儿就不新鲜了。再吃我还胖了。你那么在意身材干啥呀？我是颜值销售，给人留个好印象。要不说你傻呢。你说你辞职干啥？能不能不提过去，往前看？谁做的呀？我做的。我不信。没人告诉你这味儿不对。不可能啊！我做的菜，他们全给我的是好评啊。还有几个老客户，天天点我外卖啊。啊？还真是。不是您自己请的吧？师傅，我这，咱有新来一评价，我给您看看。我看不见，你念给我听。这个说吃了还想吃，你看臭鳜鱼，您做的。臭鳜鱼外卖，今天最后2份。您看看，又点上了。走吧。走吧。拿着。好嘞。小董，哎，啥事啊，郭爷？
我能跟你一起去吗？啊，我是去送外卖。就是外卖，你不知道啊？最近这些人呢，老点我臭鳜鱼，给了我很多很多的点评啊。我想去亲自谢谢人家。没必要吧，过爷，就是外卖。可能是我老古董了啊，我真是想亲自去拜谢拜谢。那行吧，只要您不觉得累，我陪您去吧。您带那个。好，我坐后面。哎。您的外卖。就是这位，哎，对，老板娘。哦，这菜是我做的，感谢你为我点赞。哎呦，太客气了！哎呀，哪有点了外卖厨师来道谢的？我以前做主厨的时候吧，我感谢客人为我点赞都成惯例了。没错，那过爷是我们金牌大厨。哦，那幸会幸会。您吃好啊，好。希望您接着点赞。慢走啊。咱们去下一家啊。啊，都要去啊？去。郭爷，人家说的没错，从来没有点了外卖，厨师来道谢的。你不懂，他们的好评对我太重要了。行吧，听您的。停！怎么了？你自己去送吧啊！哦，你不用管我了啊！哦。麻烦了，梅姐。举手之劳啊。但是妹妹，刚才那个做鱼的厨子专门跑过来道谢的。他说什么了？没说啥，就是谢谢我给他的好评。哎呦，那些好评我都是按照你说的写的哟。那梅姐，她下回要是再来的话，千万别说漏嘴了，可别说是我点的。放心吧，啊，麻烦了，走好。说这时间一长，总这么干下去也不是个事儿。但郭爷现在是最需要人支持的时候，你要是真让他知道他做的东西那么难吃，还卖不出去，他那面子哪挂得住啊？好了，明儿你写点评啊，这2天全天下的话我都已经写干了，我不知道写什么。明天点评这个。啊。我想想办法吧。郭爷，哎，郭爷，我还以为我做的好吃。怎么不好吃？好吃！我每天给他们带回来，他们都吃光了，是他们真喜欢吃。对，是。你们是怎么发现的？小院长，真不好意思啊，这大晚上还麻烦您跑一趟。来，您坐。你说是过夜的事儿，那肯定得来一趟啊。甭管什么事儿了，来，您先尝尝这个。我吃了。您尝尝。
难吃，对吧？就这份鱼，我放了半斤盐。你要害死谁啊？我害我自己呗。小叶院长，我师傅做的菜都这味儿。顾爷在你这儿打工？对喽，刚开始啊，我还以为我捡个宝呢，谁想到烫手的山芋，他是我师傅，我一不能开除他，二我不能说他难吃。您是聪明人，您帮我想个办法。三爽倒是说过顾爷的味觉有点问题，但说是做正常饭是没问题的，没想到这专业的还是不行。这都不是专业不专业的事儿了，他是我师傅，我是他徒弟，我多花一份钱我认了，但是就照他这么造，我这饭馆都快关门了。我想想办法。没事吧？不服老不行了。老了，站起来的机会真是不多了。哎呀，那您就一直站着吧。一直站着。郭爷，您太小看您自己了。别人怎么想我不知道，但您那个臭鳜鱼的我……老子不用你们可怜，老了就老了，站不起来就躺进棺材里。人到最后就剩这条路了。我奶奶就没有。我奶奶到最后，她一直都是站着的，还不是为了她自己。您自己可怜自己没用。陪我坐会儿。小梅，你是怎么喜欢上这些味道的？您是笑我口味重啊？厨师要是笑话自己的食客，就真该进棺材里了。我好像一直都喜欢呀。总有个开头吧。味道这种东西哪有什么开头啊？三爽最开始喜欢吃酱骨头，是因为他妈妈做的好吃。他现在不怎么吃了，那是他妈妈这辈子做的最后一道菜。三爽心里头对味道有个疙瘩。我呢，从小没饭吃，饿慌了就跑到人家食堂里头，看见锅底有臭鳜鱼的汤汁，
我就拿半个窝头蘸着吃。我以为我这辈子到死，我都忘不了这个味道。小妹啊，我把味道全忘了。没事儿，这种味道，就算舌头忘了，这儿也不会忘。谢谢你，小妹。光谢谢哪行啊？实在点，做2道菜我吃。淡了点儿吧。我没太敢放手调料。有什么不敢的？我吃的都不怕，您怕什么呀？再说了，就咱2人，做坏了也没第3个人知道，不是？哦，叶院长，我拿点东西。没第4个人。哎呀，你这畏首畏尾的，还做不做啦？做。哟，劳模啊，比我下班都晚。餐厅哪有按时下班的？这80岁老头要都跟您似的，养老院都别干了。孙子，我还没到80呢。4舍5入啊。你干脆多折2回，直接入土得了。这个老马卧槽即可，何必志在千里？您说是吧？啥意思？咱不是说好了吗？我只要挣着钱，您就别干了。这要挣钱呢？这点钱是够还债的，还是够养老的？这就是一开始嘛。我现在就是我们组的销售冠军，您只要相信我，保证吃香的喝辣的，您舒舒服服的卧槽，我给您上等的草料。爷，不吃素。爱吃什么吃什么。之前不是说住的不好吗？我挑了几间房，您看看。都是好地段，不收中介费，直接和房东签，我也省心。诚心吧？啊？诚心是不是？选这房子就围着叶小妹的这个疗养院转，是不是？这也能看出来。我主要还是想让您活得舒坦点，替我那个爹还他造的孽呗。你那个爹还是我儿子呢。
师傅，喝杯茶。我想好了，既然不配当厨子，就当个老司机。我给你添麻烦了。师傅，您在这待下去，我不麻烦，而且我伺候您，我心甘情愿。你是个好人，学弟。人不能欺负好人。我是真没脸在这待下去。行，师傅，这话都说到这儿，那您要走，我瞒不住您，您把工资收下。哎呦，够沉的。得了，我收着。来，师傅给你的赔偿。这不行，师傅，我这没损失什么啊。您拿着。再说了，我这店能盘下来，都靠的是您教我的手艺，这当我孝敬您了，师傅。您拿着，您一定收。师傅的赔偿，您听我的，您拿着我心里安心。您听师傅的，您拿着。好气空，请过。过爷，二叔，过爷，过爷，干嘛来了？听说你在这儿颠勺呢，我们老哥几个过来，想尝尝你的手艺。是啊，我们几个是馋你的手艺了，今天啊，必须给我们整几个拿手的啊！知道我做的不好吃，你们还送上门来了啊？行了，今儿啊，你们谁也别走了，都给我老老实实坐着，这顿饭我来做。好，好，开始。上菜。哎，师傅大爷来了，我师傅做这腰花儿。哎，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！来，怎么了？看，打个招呼。漂亮，哎，漂亮，不错。一会儿我发朋友圈。这老郭，不能就这一道菜吧？啊，你先尝尝，愿意吃我再做。哎，行，多弄几道，咱们发朋友圈啊！来啊！哎，够味儿，好吃，不错，好吃，好吃。什么叫特级厨师？啊，这才叫特级厨师。大哥，你还是回去吧。你回去了以后，还能给我们老哥几个多做好吃的。对呀，真的，你就回去吧。大伙儿说说，你说这餐和咱们食堂那餐那怎么比？我说，咱别净说了，让老郭呀，再给咱们老哥几个好好的颠几个，怎么样啊？郭爷，我还有尝呢。喂，等着吧。大厨兴隆。师傅大爷是真捧啊！下菜，齁着了我了，别当鼻子见了，是不是？
师傅，外边那些叔叔大爷是真够意思。学弟，给我备菜，我来做，你帮我尝。什么时候你觉得这味儿行了，什么时候再上桌。师傅您何必呢？您放着我来就完了啊！都是我的老哥几个，我亲自来做。他们愿意演戏，我就陪着他们演。动手吧。好。我尝尝这个，这是川味儿。是吧？哎，跟刚才那味儿是不一样啊。怎么样？酸甜合适，肉也嫩。哎呦，不瞒老哥几个说呀，我今儿是准备出了门啊，就抠着嗓子呀。看来呀，用不着了。哎，对。来呀，那您老几位慢吃啊。哎，好。尝尝，得嘞。好喝，是真好喝，师傅。这是我最后一站了，我可不能给你丢脸。师傅，就您现在这手艺，我都不舍得放您走。您是我这店里金牌大厨。正合适。哎呦，过爷，给你师傅拿把椅子。来，师傅你坐这儿。哎呦，辛苦了，过爷。哎，往里点。哎，好说。能喝就喝，不能喝喝茶。哎，我是喝茶。这么些年了，我也没谢谢过谁。别这么看着我，整得挺严肃啊。我今天就是想谢谢你们，怎么了？我想谢谢你们这烦人的老哥几个，怎么了？有说谢呀，我们哥几个得谢谢你，整这么一大桌子菜。来，咱这么着来，咱一起来，咱们谢谢，咱们谢谢大厨子。哎，真够烦人的，太烦人了。把我这味觉、嗅觉呀，全给我找回来了。好，他就是离不开咱们老哥们。哎，我这一辈子做了大概有几千道菜吧，不止吧？哎呀，还真是不止，奖也拿了不少。对，
你说怎么就没今天这么高兴呢？你离不开我们老几个哥们儿。对，怎么就遇上你们了？你说啊，你们是给我带来福气了，还是给我带来运气了？哎呀，不是谁给你带来的福气运气，是咱们老哥几个有福气有运气。哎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。在大家的鼓励下，过爷的手艺又慢慢恢复到了先前的水准线，成了薛家私房菜的镇店之宝。他经常回来，和老朋友们拉拉家常，打打扑克。我们都劝他搬回来，可他死犟，说儿子的下半生还没着落，要多攒些钱给他备着。每次回来，他都会给我做几样拿手菜，说是感谢我把他那个麻烦的孙子领走，让他终于摆脱烦恼。过三爽依旧很忙着赚钱，忙着哄这个，拍那个。他是阳光之家最大的开心果，可是对我却没有原先那么无情。我也不知道他怎么想的，男人嘛，还是要对他丢丢甩甩的。哼，厉害呀，我的三爽哥！这钱呢，还一半就行了。别呀，都还，都得还。我说一半就一半啊！姐，我这身体真吃不消，请你我都怕不甜。我呀，这胃口啊不好，你这瓜呢，我不想吃了。我们做生意的是讲究信誉的啊，你这钱呢，有人替你还了。看着蜡烛上的数字闪掉，伴随着身边来往的欢闹，时间像生日蛋糕，一道一道被层层围住的新老朋友分掉。最初陪我吃蛋糕的人，你的白发又多了几根，每次送来的祝福都那么认真。最初给我唱儿歌的人，你总是不嫌弃我笨，一遍遍地教我知道夕阳时分。算一算，你曾陪我的时间是很多年，而我陪你的时间每年只有那几天。想一想，我们聚少离多，很久未改变，从不舍到疏远，牵挂被分割成碎片，才发现你的耳朵已经渐渐听不见，而我的记忆还停在你年轻时的脸。翻一翻错过的那些年，才恍然发现，从远方到身边，陪伴是回忆的终点。才发现你的耳朵已经渐渐听不见，而我